我在这里许过无数愿望，一个都没有成真过。舞什么诗啊，是耍猴戏不好吗？你有没有听见心里有一声咆哮？那一声咆哮，他好像在说，别再做一只被人欺负的病猫了。像我们这样的人难道就不可以有一次机会？就一次，我也想成为一头雄狮。